欢迎回到好吃少女 Tiffany Lucy。你没有发现我们来了一个新面孔？对，就是新加入的成员蒂芬妮。错，要不要自我介绍一下？好，蒂芬妮是一个不会化妆还硬要化妆，不会运动还硬要穿运动装的女生。可是也还好，因为现在蛮多人就是追求舒服就好了。哦，这是安慰我的话。没有安慰的。那我们今天要来干嘛？就是披萨大开箱。我们买了两款不同价的披萨，披萨的披萨跟达美的披萨，然后今天会一一介绍跟试吃给你们看。那我们一起来开箱吗？好，一、二，哇，超大的！哎、欸，为什么差有点超大？这应该大家都蛮耳熟能详的吧？就是前阵子因为万圣节，所以必胜客推出了一个蒜香竹炭鸡黑披萨。哦，这个是花椰菜玉米。花椰菜玉米饼皮口味，它是花椰菜饼皮，然后是奶油玉米口味的。哦、no ，对对对，别乱掉了有没有？它很有特色的是它的饼皮是用花椰菜下去做的，不像我们一般在外面看到的那种饼皮哦。对，我这个竹炭鸡的价钱一个是459，这个奶油玉米口味的一个价钱是479元哦。哦，比较贵呢。嗯，它比较贵，可是因为它饼皮是新的。好，那赶快来吃吧。那我先吃我这个。哎、欸，我期待它很久哎、欸。呀哦，上面那个。是肉吗？对，黑色这个是肉，超酷的。欸，这是鸡肉哎、欸，对，你想吃吗？肉，谢谢肉。它的那个饼皮是限定，是新饼皮。然后难怪你有看到那个快要流出来的感觉吗？嗯，它香味好浓哦、喔。我有味，我然后香味。还有洋葱吗？有加洋葱吗？有洋葱的味道。哎、欸，认领。对，可以。蛮好吃的，只是觉得有点偏咸。然后蒜味好浓哦，喜欢吃蒜的朋友应该是蛮喜欢这个的。很推荐。它洋葱给很多，而且它的皮还蛮厚的，挺甜松软的。这样会不会吃几口会觉得腻啊？因为感觉它好厚，然后又加起司。我觉得起司还好，只是它真的是蒜加超多的。哦。那个肉也不会很硬，这个再像我们平常吃的盐酥鸡，酥脆的皮那种。它其实炸开就是还蛮薄油肉的。有像，我好想炸它，我们可以把它炸成。嗯，我想炸，超酷的。它肉给蛮多的，我觉得啊。可是它这次的披萨没有很油哎，对，感觉上面整个都湿的哎。我来加辣试看看。好啊。我觉得这样蛮好的，你买一大片，可能家里很多人就可以一起分着吃。对，披萨都这样。对。我讲干话。大片都这样吗？因为我之前吃披萨，我其实有吃过，就是真的。对，这么炸吗？对，我真的有把它吃完过，可是吃到后面就会觉得，我下次可能要过一两年再吃披萨了。它上来的时候，我不知道是因为有点久才拍饭，它就忍掉，很想看它留下来的感觉。对。你觉得吃起来整体感觉如何？跟以往吃起来，我觉得它的皮比较松软一点。哦，比较松软。我觉得加上它的肉给蛮多的，其实它的主要的味道都是在它饼皮上面，就是它的蒜味加非常的多。哦。所以喜欢吃蒜的朋友应该会喜欢这一款披萨。很推荐、因为连我这样闻，我真的都就是闻到蒜味。不喜欢吃洋葱的可能就不会选这个，因为毕竟它洋葱也是给的很多。想试吃的，就是可以去买。可是我觉得，会回购吗？我是不确定。我最喜欢的还是他们家烧味烧口味的披萨，很好吃。对啊，这是我的评价。可以。感觉有生以来还是要试吃一次。对，我觉得可以尝鲜啊。那我们就换下一款披萨。好，我觉得它不一样的是，我们不是一般的披萨，它都是切三角形的形状。它好像就是因为它太薄了，所以它只能切这个。可是如果你点的那个饼皮是薄脆的，它也会切这样紧致型的。哦，真的第一次看到啊，真的好薄哦，真的。好切吗？哎，这显然是厂商的疏失。有啦，好像有。好小哦，这样我应该真的一个人可以吃完一次，应该可以吧？真的可以。而且听说达美乐说他的披萨热量只有一般披萨的1/3，真的假的？但是我可以吃三个这个，就等于吃我刚刚吃的那个蒜香竹炭鸡披萨。哎，那 CP 值超高的，那我以后就是每次吃三个啦。哦，也是啊，现在会玩。那饼皮好像松饼哦，我觉得比较像蛋饼哎。哦，有，就是蛋饼的那种饼皮。对。它还蛮香的，好像吃到花椰菜的感觉。有吗？没有呢。没有。不过它起司分量感觉刚好，不会就是吃到后面可能会觉得腻。我吃一个，但好小啊。它好小。到底是有多小？我要加辣，不要。这谁？哇，可以，我觉得吃披萨就真的是要加辣粉才好吃。真的。它好薄啊。可是我觉得它玉米的味道好浓哦。可是不太像在吃披萨。
对，对不对？这两项还是玉米蛋饼。哎，可以哦，老板，玉米蛋饼加蛋，加起司，加起司啊，加起司。我还是觉得不错吃，就是另外一种感觉。嗯，它有出四种口味，可是我们今天买的是奶油玉米，它有出荤的跟素的。然后我们想说今天可以买一个荤的搭配素的。如果有吃蛋奶素的人，我觉得我蛮推这一款的，真的不错吃。那你给这个披萨几分？七分。因为它分量对我来说其实不算大，因为它真的薄薄的，所以你不会吃到后面觉得很撑这样，所以我觉得我应该一个人可以吃掉一整。就是你一个人不知道吃什么时候，就可以点这个来吃。对对对对对，而且它玉米跟起司搭配味道刚刚好，起司不会缩到很厚。嗯，而且它不会很咸。对，这就是重点。它不会很咸。你吃下来其实负担没那么很大，而且它其实也没有什么油。就如果是我的话，我应该也会给七分。加上它的饼皮就是新的，就是想买来吃看看。但如果是我，觉得我还会再回购。就是你想吃披萨吗？又不想胖的时候，就可以点这个。对对对，真的会觉得没有负担，我觉得还不错。那以上就是我们对必胜客跟达美乐披萨的心得跟感想。如果有帮助到你们的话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分享跟订阅哦。记得约你的好朋友、家人一起来吃披萨。可以去买这份花椰菜披萨，因为它是真的很新，以前没看到过的。对，从来没看过的。那就今天就这样喽，拜拜。